是于美，我今天要给大家来一个地三鲜的家常做法。而且我今天买了这些土豆、茄子、青红椒。然后现在我们把土豆给它皮削一下，切好后切成滚刀块，放入水中，然后再给它洗一下。洗好后冷水下锅，先给它烧开，烧开后再煮5分钟，把土豆先煮熟。茄子也切成滚刀块，先好放入盆中，往里面加入少许白醋，防止茄子土氧化变黑，再加入少许淀粉，给它抓匀，裹一下。青红椒各一个，也切成滚刀块。拍几个蒜。切成蒜末，葱白也切成末，用筷子戳一下，能插得过去就可以了，倒出来沥干水分。加入少许淀粉，土豆也给它裹一下。现在开始热锅烧油，油温6成热后，转小火，转中小火下入土豆和茄子。一起下去炸，炸至土豆外皮酥脆，茄子炸熟，大概要炸个2分钟。茄子外皮裹上一层薄淀粉，它炸的时候不会吸入太多的油分。先把青红椒倒下去，滑下油，大概滑个5-6秒就可以了。然后控油捞出，把油倒出来，下入葱蒜末，炒香。用小火来炒，炒出香味后，加入蚝油。再加入生抽，然后加入适量清水，
稍微搅大一点，再来点老抽调底色，食盐调味，白砂糖，少许水淀粉勾下薄片，加入少许食油、花生油，然后倒入炸好的土豆、茄子、青胡椒、花草进去。好了，关火出锅，一道鲜香美味的地三鲜就制作完成了。是香的，太好吃了。几块钱你看，很便宜做了这么大一锅，还花了几块钱。喜欢的朋友可以试下看，这样鲜香入味，非常好下饭。好了，那本期视频到此就结束了。喜欢鱼妹的朋友帮忙点赞、关注、转发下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